什么样的咳嗽代表脏腑出现了问题？如果你经常的，就是频繁的老感冒、老咳嗽老咳嗽，那么这时候就一定有你的脏腑的失衡问题了。用什么样的方法能在突然间剧烈咳嗽时有效止咳？这个刺血或者掐的方法呢，是对付这个急性咳嗽，就是说你现在甭管什么原因，外感还是内伤，只要是急性，只要是现在发病比较急骤，咳得比较剧烈，你忍不住。或者包括嗓子眼儿，它现在特别痒，老往上冲咳，过敏性的这种咳嗽，我们也可以用这个少商穴来暂时止住这个咳嗽。外感风寒咳嗽时如何缓解和治疗？外感呢，就摁这个列缺穴。对，今天老刘教您做一道梅干菜酿苦瓜。本期节目特邀北京市非物质文化遗产城市针灸第4代传承人程凯和您聊聊咳嗽的穴位治疗方法。欢迎。这咳嗽真是我没见过没咳过的人。行，你咳了一下。对，这咳嗽太常见了。在我们中医里来看呢，因为这个百病都可导致咳，或者说五脏六腑都会导致咳。什么意思呢？就是说我们每个病都有五脏六腑的失衡，而这种失衡的时候都可能影响到肺。怎么百病都跟咳嗽有关？在我们中医里面呢，认为呢这个咳嗽分成2种情况，一个呢叫做外感咳嗽。外感我们就知道风寒暑湿燥火，外界的这种温度的自然界的变化，身体承受不了了，所以引起的呼吸道的一些症状引起的咳嗽。这种咳嗽呢，往往同时会伴有一些外感症状，比如说头痛、发热怕冷，就是恶寒包括出汗等等这样的症状，这是属于外感。但是另外还有一类是我们往往忽略掉的，就是属于内在的。关于外感，我再问一个问题。刚才您谈到了风寒暑湿燥火是吧？对。这个风寒会引起咳嗽，那这燥火还会咳嗽吗？燥可不是吗？你吃辣的吃多了不就咳吗？对，热着了也咳这就也是属于外感。对，其实你看，像在秋季的时候容易出现的咳嗽，秋季是燥邪当令，这个空气这个周围环境比较干燥，特别是我们有一些病人反映，就是在秋天的时候，自己每年秋天都发咳嗽，但是只要去了海边就好了，自然就好了。那他这不是属于季节性咳嗽吗？这个就他每年到那个时候就咳嗽。咱们想想吧，我们平时听到过的咳嗽的名儿像刚才张二说的，有季节性咳嗽，我们还知道有什么白日咳、干咳。干咳，这种是疾病的分类方式不同一个是有的是按照现代医学的疾病的病因什么进行分类的，那么我们现在讲的是按照中医的这个对于咳嗽的分类方式，也就是一类是来自于外界的刺激对我们的肺，就是中医这个肺呢，包括肺的部分，就现代医学解剖这个肺的部分，还包括什么呢？我们的支气管、气管、呼吸道这个部位，还包括我们的皮肤表面。就人体的防卫的能力，所谓这种抵抗力这一方面，这都归到肺。那这种外界的邪气伤及到人体的体表了，这时候容易引起的咳嗽叫做外感咳嗽但是还有一类，就是我们要讲的内伤咳嗽，就是说身体当中的脏腑的失衡，五脏六腑的失衡，而导致引起这个病本不在肺，但是其他的病，就像你说的，得了肠炎或得了别的问题但是肺与大肠互表里便秘、肠炎的时候，它反而也会引起咳嗽。为什么会引起咳嗽呢？就是五脏六腑的失衡影响了肺的功能，这时候导致的。我咳得厉害的时候呢，就老觉得得咳到这儿才舒服，就就到这儿舒服了。哎呀，要不咳到这儿吧，就特别难受。您说的那种就要咳到把肺都咳出来了，就是咱们说的夸张点，就是得剧烈咳嗽，有时候会咳出一个这么小的一点那个小球痰。对，可能你的那个因为长期的主持人的这种工作，经常说话多，对，话多可能造成你的是咽炎吧？对，咽炎或者是你的有慢性的支气管炎，每年都发作3个月以上，超过2年连续性的发作，那么就有可能有这个慢性的支气管炎了。那程老师，如果这么来分的话，那我印象当中，我所有咳嗽都是在感冒的时候，那都是外感了。那也就是说，我没有脏腑失调，是吧？
就是能把这个作为一个判断标准吗？就是自己除了在感冒的时候，其他的时这好候都像不能不再咳嗽。够互为因果吧？就是说你的脏腑失调有可能引起咳嗽，你不咳嗽难道？哦，不代表一定脏腑不失调哈。对啊。哦，也是。是这样的，就是如果你每一次啊，都是因为外感而引起的咳嗽，那么在这次单次的咳嗽发作过程当中，我们认为它是外感咳嗽。但是如果你经常的，就是频繁的老是感冒、老咳嗽老咳嗽，那么这时候就一定有你的脏腑的失衡问题了。那么这时候这个病本可能是主要是在肺，但是还可能影响到其他的脾呀、肾啊、其他的脏腑。我们来看一看对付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的一个简单的方法。对，外感呢就摁这个列缺穴。对，列缺穴取穴呢在哪儿呢？你看列缺它是一个缺口，在我们的手，你看我做这个动作啊，对，我们虎口交叉，手腕要伸直，然后食指放在你的手的桡骨的侧面，这儿就是我们这侧拇指这侧就这儿骨头的这个侧面，一个食指往下按，下面是一个凹陷，对，对，骨头缝儿，对，这个穴位叫挺酸的列缺。我们按揉的方法也是这样的按揉的方法，就是用这个手的食指放到这儿去，必须用食指啊，食指也可以，拇指也可以对啊，，一会儿摁完以后，这边没事，这指头疼。这样也可以做这样的一种推按的动作，沿着这个骨缝做推按的动作。而且这个穴位好像说还能有助于戒烟，我记得没错，原来说过。这个穴位往前一点就是戒烟的穴位，或者说列缺这个附近都是可以有戒烟的作用。我们刺激这儿的时候，咽喉部会觉得很舒服。是吗？对。如果说是内伤呢，就摁这个艾灸或者点揉中府穴。对，中府穴呢是在我们的肩前是这儿，就是当我们做一个动作，就是手叉腰，肩呢往前倾，做这个动作，这坑我们凹进去那块儿有一个非常明显的凹陷。对，然后在这凹陷往下，大概有一个拇指的宽度，好酸，就感觉到这里很酸。对，这个穴位叫中府，就这两个穴位都是肺经的穴位。这个肺经呢，从里边向外走的时候，中府穴是一个由内而出外的部位，所以它呢这是对称的吗？对称的，两边左右各一，你哪边都可以刺激。而且有些人，特别我遇到一个病人呢，他就是一个抽烟非常厉害的一个人，然后他抽烟的时候抽的剧烈的咳嗽，但是他同时还在这个肩前，就是中府穴，中府上面还有一个穴位叫云门，就在这个附近出现了一大块的皮癣。都是摁的吧？不是摁的，他不知道，就是反映出来，反映出来。哦，是这样。就这里反映的是往往是内在的脏腑的问题。所以一般是如果是内伤咳嗽的话，我们会选择这个穴位来治疗。所以古人呢给它起个名字叫做募穴，就是募集我们肺的精气的这样的穴位。像我就应该多摁这儿。对，如果你经常咳嗽，而且是内在的原因引起的，你经常点揉这个部位，而且往往这种咳嗽病人呢，内伤引起的咳喘病人，这里都有明显的疼痛。对，是有点疼。酸疼。就点揉的方法就是用这个拇指啊放到这个部位，然后在原地这样去揉。当然做艾灸呢也可以，就是基本上呢，抽烟抽的凶的人这儿肯定都疼。都疼。我说一个情况，看是不是因为内伤引起的。就我一个特别好的朋友啊，他前段时间是颈部和偏向背部的部位有些疼痛，然后呢他就去照片子，结果一照呢肺上有问题了。哎呦，肺上有问题，说是一个特别特别小的，比黄豆粒儿还小一点的一个病灶。然后呢怀疑不好，就给他做手术了，结果做手术真的是不好。然后呢就把他跟我说哈，人呢有5个肺叶，说切除了1个肺叶，然后他在这之前呢没有任何咳嗽的症状，但是切除了这个肺叶之后呢，我去看他的时候，我就感觉他那咳嗽吧，真的就像，就是从这里边就咳嗽那声啊特别沉重，对，空那你想遇到这种情况，按这个穴位还管事儿吗？管事的，管事。其实你看，我们发现了很多的穴位。特别是在胸腹部的这个部位中，人体的脏腑的这个地方，还有两种穴位。一类穴位就刚才我说的募穴，募穴呢大多是在人体的胸腹部，它反映的是人体脏腑的不同的脏腑的精气募集的位置。另外还有一种穴位呢叫做背腧穴，就在人体的整个脊背背腰的这个部位。
您说呢？它反应区呢，大概就是在肺腧的地方，正好对应于肺。所以当肺里有问题的时候，有可能在前面有反应，也可能在后边，也可能在后面有反应。真是神奇啊！他本来没有任何症状，他也没怀疑自己肺上会有问题，然后他以为是颈椎什么不好啊什么的，但是大夫特别有经验，建议他拍个片子，拍个肺片，结果一查，真的是肺有问题。反正我一个朋友就也是到大医院拍完片子，说他的肺有问题，都要动手术了。第二天反正说的很严重，把他的私房钱全拿出来交给太太以后，后来那个找了另外一个医院的大夫说再看看吧，说没事儿。哎呦，差点儿。哎呀，后悔啊！私房钱也交了呀。私房钱都交了。外感咳嗽是指在咳嗽的同时会伴有发烧、怕冷、头痛等症状，一般是由于外邪的侵袭，如感受风寒、风热而导致的咳嗽。治疗时可推按列缺穴，当两手虎口自然平直交叉，一手食指按在另一手桡骨茎突上，指尖下凹陷处就是列缺穴。患有内伤咳嗽时，一般咳嗽时间持续较长，时轻时重，还多伴有喘息、气短等症状，主要是由于五脏六腑的功能失调引起的，可以通过点揉或者艾灸中府穴的方法来治疗。当手掐腰，肩部前倾，在肩前凹陷处往下一个拇指的长度即为中府穴。急性咳嗽和慢性咳嗽，急性病和慢性病我们都应该很清楚了。急性就是突然间来了，来得快也去得快；慢性就是已经形成了一个习惯了，对，一时半会儿治不好了。对，急性咳嗽它的特点就是起病比较急骤，咳嗽声音比较剧烈。往往伴有这种咽喉啊、疼痛啊这样的症状。感冒啊、发烧啊。当然从刚才我们说的病因来说，是一个外感和内伤。这里急性、慢性呢，是说它的起病的这个时间的病程、特征。那么不管是外感咳嗽还是内伤咳嗽，它们其实都可能会出现急性或慢性的情况。但总体来讲，急性咳嗽呢偏于外感的多，这个慢性咳嗽呢偏于内伤的多。那急性咳嗽又是扎血。刺血，我们还是选择肺经的穴位。少商就是六脉神经里面的一个。对，选择在哪儿呢？就是这个少商这个穴位。这个穴位就是外感咳嗽，就这儿哈。咽喉肿痛的时候特别适合，就在我们拇指外侧这一侧的这个外侧这么放，手心朝前的时候是外侧的指甲根角处，在这个地方，就这儿。哎呦，这扎挺硬的，这能扎得进去吗？可以啊，非常容易。刺一下就挤出2-3滴血，就是很多病人像我这么反应，当他咽喉肿痛咳嗽的时候，一扎下去这个，马上这一侧的就是咽喉部就松弛了，然后再扎这边，这侧马上就松弛下来，咳嗽就减轻。我有一次是在那个北广的楼下，我去录一个直播节目，那天我正好是感冒咳嗽，而且我是老师，那个讲课多，就有慢性咽炎，我一咳嗽起来的时候，一感冒的时候肯定是发在嗓子，就先走这儿。对，肯定先走这儿，肯定先咳嗽。那天正好是很咳嗽，然后我就想，我说我去录节目的时候，又是个广播节目，直播的，你不可能停下来。你咳嗽，你跟人讲，你老咳嗽多没面子，而且是个大夫。对说你自己怎么养生？先把自己的问题解决了再说。对，然后我就在北广楼底下那停车场那儿，我坐在车里边就掐这个少商，就在掐了5分钟，掐住这少商，再掐这边少商。然后没咳嗽，就录了40分钟没咳嗽。哎呀，真管事儿。他说保安是挺奇怪的，说这哥们儿这停了车也不下车，自己在那儿干嘛呢？这哥们儿。对，急救嘛，所以急性咳嗽的时候用这种穴位，刺血也好，掐也好，那强刺激然后就会起。我们到哪儿能买到那个吃血的那玩意儿？大一点的药店，就是大一点药店有，另外那个有的单位的医务所也有。对，像我们单位医务所就有，就血糖仪的采血比它叫一次性的采血比。小朋友几岁以上可以？其实小孩的话，我们也会用，比如说，就算1岁以内的孩子，他如果有肝积，就是饮食积滞了，这时候呢，我们不用用那个比也行，但把它调到最小的那个刻度，然后在它的那个刺缝，就是指尖横纹的位置来点刺，挤出点液体或者是这种挤点血出来。可以治疗肝积。为什么弄点血出来就管事儿呢？它就是一个强刺激，
我们认为强刺激对人体是一个应激的刺激，它是比较就是给它一个出口是吧？给它一个小小的出口，对吧？也治本的，这是治本的方法。那像这种感冒外感的这种咳嗽，也需要刺血吗？对，这个刺血或者掐的方法呢，是对付这个急性咳嗽，就是说就是你现在甭管什么原因，外感还是内伤，只要是急性，只要是现在发病比较急骤，咳得比较剧烈，你忍不住啊，或者包括嗓子眼儿现在特别痒，老往上冲咳，过敏性的这种咳嗽，我们也可以用这个少商穴来暂时止住这个咳嗽。只是暂时止住，但不能够扎成血流如注。也不用，其实2、3滴血就好了。慢性咳嗽呢，就是它的症状特点跟刚才急性咳嗽正好是相反的，就是它是慢性起病，老是有点咳，但是不是很剧烈。当然慢性咳嗽可以转为急性咳嗽，急性咳嗽没治好也可以转为慢性咳嗽，它们两者之间是互为转化的，就是留点病根没治好，慢慢取乐去吧，这就是慢性咳嗽。在这儿，对这种咳嗽呢，如果你超过3周，你就变成了慢性咳嗽了。那慢性咳嗽就一般不是听说慢性咳嗽就一定是支气管炎？它可能有一些呢，比如说那个呼吸道里边可能有一些过敏的情况这种过敏情况呢，如果你查一下，可能有一些致敏源。那比如说前2天我看有个病人呢，是因为他家里面养了3只宠物那原来不咳嗽，后来得了一次外感咳嗽以后比较剧烈。那这个好了以后就遗留下来，每到回到这个家里边就开始有慢性的咳嗽，这就是一个致敏源的问题。对，有的时候我觉得人的体质是在变化的，以前不过敏的东西，也许之后到什么时候就突然对这个东西就过敏了。对，特别是在一些大的那个疾病出现了以后往往是或者生活规律出现很大的变化，就免疫力下降，免疫力下降了，它会改变。就拨着这个慢性咳嗽。对，这个慢性咳嗽的话，我这拨着挺疼的。我们但这个穴位的图呢是一种示意图，它不太准确准确的位置咱们来找一下，其实就是在我们这个手我们大家可以用这只手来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这里是我们号脉的位置，就是那个寸口脉的那个搏动的地方，然后从这儿直着往上朝我们的手肘的方向。当我们曲肘的时候，这不是有个明显的横纹吗？叫肘横纹。这两者之间取它的中点取它的中点，然后再往上大约1指。这时候你看到这个侧面的肌肉是开始隆起的这个地方。如果按这张图来说呢，大约应该在这个地方，就这儿吧。对，肌肉隆起的位置，但是一定要是在这个侧面。哎呦！你这时候用拇指这样去按下去的时候，感觉到底下是非常明显的疼痛。它在我们这个骨头，这叫桡骨，在桡骨的靠小指这一侧。疼，治疼，对。我怎么没找着来，我帮你找一下。用这只手吧，看得比较清楚这是肘部的横纹，这是腕部的横纹。我摸到这个拇指下面寸口脉搏动的地方，从这儿向上一直向上，这个距离呢，大概取它的1半的位置，再往上大约1指，是吧？对。然后这时候你看到这个肌肉在这儿开始有隆起嘛？你找到这个位置，在这个桡骨的尺侧边缘，就靠这边的这一侧边缘，拇指立起来，按一下这个穴位。我怎么没什么感觉你没感觉吗？你看这不怎么咳嗽，有感觉了吗？还好。它不敏感。原来是装的。不是，我真没什么特别的。那您要是慢性咳嗽，应该这儿会有感觉。但是我这儿就挺酸疼的。对，这儿。看来你是内伤咳嗽，就是我们的这种咳喘呢，它的对应的部位可能会有不一样。你可能这个穴位不敏感但是也可能在那个穴位敏感。我这儿是对的吧？在这个位置是对，这就疼。对，酸疼的。这不太明白。但大多数人呢，在慢性咳嗽的时候，在孔最这个穴位，这个穴位叫孔最在这个穴位上都会有敏感的疼痛点或者是条索状的东西。而如果我们感觉到这里有明显的条索的时候，那我有吗？我们也可以，不太明显。是不疼吗？不太疼就我一般习惯把那个叫咯楞咯楞，就一条，就是你拨到那儿的时候，它是不平滑的，对，就底下像有一条一条的那个。对，往往我们就可以考虑这个病人有慢性咳喘的病史，我们再问他的病史。没有所以你的情况可能更偏于这个内伤的情况。内伤，反应区在目穴上热性咳嗽和寒性咳嗽。对，这又是另外一种分类的方式，那就是看你一般来讲会看咳出的痰的颜色。如果咳出的痰的颜色是这种白的
痰或者清晰的痰的话，是属于寒性的；如果是热性的、粘稠的，那么属于热性。绿的、黄的，黄色的、粘稠的属于热性咳嗽。哎，当然说出现绿色，那就是黄的极致，浓了，就是称浓了才会出现这个粘稠而且黄绿色这种痰。我们从这个判断来讲呢，就是痰的颜色，这是判断的一个方式。另外呢，就是看咳嗽的过程当中呢，就是它咳声呢是比较响亮、剧烈，吭，哎，这种声音就是它比较实性的嘛，这是热性的。另外呢，它可能伴有一些这种咽干啊、发烧啊这种热性的症状啊，这都属于热性咳嗽。而寒性的咳嗽呢，是怕冷、恶寒啊，这是精神倦怠，这是属于这种寒性的咳嗽。尺泽穴在这儿，对，尺泽就拍它的。哎，你采用的方式挺对的，四指并拢啊，然后放在这个肘部呢稍微略屈啊，屈大概有个这个150度左右吧。然后这样快速的用力的拍打。程老师，好像有的人这样拍的话会出痧，出得很厉害。对，哎，出痧呢那是我们说明什么？这说明有热性的症状。出痧比较明显的时候，这种方法拍击的方法非常适合于热性的症状。而这个局部的这些穴位呢，它是有泄热的作用的。你像尺泽嘛，3点水，哎，水的，它是寒凉的穴位，它是有泄热的作用。所以当肺热比较重的时候，您这个好像就是颜色至少还比较均匀。我见过的有出痧就是紫的大小斑块拍出来这儿，吓死了，他自己都吓坏了，说怎么就拍一拍也没觉得特别疼，就能拍成那样。但那是好事儿吗？对他来讲？对，这是一个穴位的一个刺激，而且这个区域的穴位的刺激来说，不仅对我们的呼吸道的这种热性的症状有作用，而且对胃肠道的热性症状也有作用。比如说一些急性肠炎的时候，胃肠炎、上吐下泻这种症状的时候，在刺激这里也有作用。如果寒性咳嗽呢，叫按摩太渊穴，就这儿了。对，太渊就是在我们的这个寸口脉搏动的地方，腕部的这个横纹靠近拇指的根部，你摸在这儿有动脉在这跳。对，那肯定的有。对，没有麻烦了。对，在这个位置呢，你就轻轻的在这儿按揉。但是我是比较习惯于用擦摩的方法。怎么擦呢？你就把你的拇指放到这儿，这样，对，然后来回擦。哎，因为拇指这一侧呢，正好也是肺经经过的部位啊。那么我们有点小疼，就是相互擦了。不要太刺激它太疼，就是让它有擦热的感觉就好了。哦，摸热把它用热刺激。热刺激呢是一个温通的方式。这个穴位呢是适合于治疗这种虚性的寒性的咳嗽。但我要一咳嗽了，我就都该拍该擦也都没事吧？也可以，就是只是说针对性不够强而已。刚才我们教给大家这所有的这些穴全在肺经上，是我们的手太阴肺经的上面的穴位。其实也是想提醒大家的是，虽然是在同一条经脉上的穴位，你看我们有的人会这么讲说，哎，算了，你学那么多干嘛？你就记住这经脉大概是怎么走的，然后你就把这条经脉从头到尾给它都刺激一遍就好了。但是我们告诉大家的是，这个穴位上，每条经脉的不同的穴位，它是有自己的特性的。我们在治疗的时候选择不同的症状、体质特点，辩证之后，我们选择合适的穴位治疗。急性咳嗽的特点是突然咳嗽，症状较为剧烈，同时可能伴有咽喉肿痛、干痒、口渴等症状。急性咳嗽一般偏于外感咳嗽，选取少商穴进行刺血治疗，可以快速止咳。少商穴位于大拇指外侧的指甲根角处，每天都会有阵发性的咳嗽，并连续持续超过3周的称为慢性咳嗽。慢性咳嗽可以通过弹拨孔最穴来治疗，以增强肺的功能。孔最穴的位置如图所示，按压时有明显的疼痛感。当咳痰性状为白色清晰，视为寒性咳嗽；反之，黄色粘稠状时为热性咳嗽。对于热性咳嗽，可通过拍打尺泽穴来治疗。尺泽穴的位置在肘横纹中间。寒性咳嗽时，可以用拇指擦摩太渊穴，在腕部横纹靠近拇指根部有动脉跳动的地方即为太渊穴。好，新浪微博的网友杨先生问他，冬天的时候得过一次感冒，然后就一直干咳，感觉喉咙痒，
特别是在天气寒冷和吃过咸的食物时更加严重，但没有其他不舒服的症状。这样已经持续了2年，请问专家怎么回事？就变成慢性咳嗽了呗？这哥们儿也可以，2年他也不去看大夫。所以我们建议大家还是尽早的治疗，因为在慢性咳嗽当中有相当多的比例是属于这种就是过敏性的咳嗽了。这种过敏性的咳嗽在不管是用药也好，用针也好，用什么治疗的方式也好，都是千言不愈的，就是经常反复。所以我们建议大家有病早治吧。对，所以您还是要去医院检查。你光说持续2年。再高明的专家，根据你一封信吧，他也没法给你一个特别明确的答复。悬丝你还是去医院去看一看，已经到了慢性咳嗽，不看是不行的了。好，谢谢陈大夫，我们给大家做菜。好嘞。夏天苦瓜是好东西，但是很多人呢对苦瓜的做法并不是那么丰富。就知道干煸苦瓜、凉拌苦瓜、炒肉，炒肉丝不好吃，我觉得好苦。所以我们要更加丰富的提供苦瓜的制作方法。所以今天我们用梅菜蒸苦瓜。肉呢？有点肉末。哦，还是有点肉。拿刀，我们把苦瓜切出来。切薄一点。摆上去就行了。4个圈5个圈就先放一边啊，然后呢？然后把这个梅菜，对，先开火，要一点梅菜，梅菜不用太多，用水给它泡过以后，水挤干，然后开火。梅菜呢，要先把它炒过，跟肉末炒在一起。那我们要往锅里面倒入卤花花生油。大家看到我们倒了一丁点儿啊，油别倒太多，油温要稍微热一点。先把肉末倒进来，梅菜还是要配点肉的，咱们。对，多炒点，来一点，有那个味儿，意思一下。姜葱，然后梅菜，加一点料酒。一点点盐，关火。对，把炒好的梅菜肉末呢，覆盖在苦瓜的上面，然后在苦瓜上再浇一点点酱油，因为苦瓜本身没味儿。哦，这个酱油是浇在苦瓜上面的，大家对，就见缝隙浇一点就行。如果你觉得怕太苦呢，可以加一点点糖，均匀的撒下去啊，一点点就够了。做苦瓜还可以加糖呢。很多人做苦瓜就加点糖就不那么苦了。哦，好了，放到蒸锅里面去蒸。蒸多久啊？蒸的时间真的不用太长，2分钟就可以了。2分钟，马上回来。哇，你看，有点苦瓜依旧还有清脆的颜色，就是因为时间蒸的不用太长。对，如果蒸太久了，它就塌拉了，对，颜色就暗了。如果你事先把苦瓜焯一下水呢，苦瓜的苦味儿会去掉的更多一些。你看你选择，如果焯过水了，就蒸的时间就更短了，大概1分来钟啊，或者蒸2分钟也可以。也行。这就是我们给各位推荐的，你可能从来没有这么做过的梅菜蒸苦瓜圈儿。梅干菜酿苦瓜，食材：苦瓜、梅干菜、肉末。调料：姜、葱。做法：1. 苦瓜去瓤后切成薄片后装盘备用。2. 锅中倒入食用油，待油温热时倒入肉末、姜、葱和梅干菜，加料酒、盐一并炒香。3. 将炒好的肉末和梅干菜倒在苦瓜表面，然后浇上酱油，撒入少许糖。4. 把苦瓜放入蒸锅蒸2分钟后即可出锅。老刘贴士：1.
梅干菜事先用水泡半个小时左右，可减轻咸味儿。2. 如果忍受不了苦瓜的苦味儿，可以加点糖调味。好，感谢陈大夫，感谢鲁花花生油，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再见。养生笔记：中医认为，百病都能引起咳嗽，所以说导致咳嗽的原因有很多。一般说来，由于外邪的侵袭，如感受风寒、风热等引起的咳嗽，称为外感咳嗽；而当因五脏六腑的功能失调而导致的咳嗽，称为内伤咳嗽。对于不同类型的咳嗽，中医有对应的穴位治疗法，您在家也可以自己学习和治疗，既方便又有效。饮食养生会有奖互动进行中，如果您对我们的节目感兴趣，请登录饮食养生会的官方微博，并参与微博互动，即可获得由鲁花集团提供的精美调味品套盒，还有大量精彩节目视频和养生笔记供您下载。天天有惊喜，赶快行动吧！